大家好，欢迎来到 K 线西游战法频道，订阅我的频道，读懂 K 线背后的秘密。今天是北京时间2022年10月23日下午的14点32分，在这里呢为大家解读比特币的行情。首先呢，今天是周日，美股不开盘，但是美股的反弹趋势呢依然存在啊。它的这轮反弹呢是由2轮半的周线级别下跌，西游走出来之后啊，走周线级别的反弹，周线级别反弹之后啊，走对称性的周线级别下跌，周线级别下跌之后呢，我们根据 K 线西游战法当中时间级别切换、方向切换的原理啊，周线级别下跌西游之后有4小时到日线级别反弹的一个预期，所以呢这一轮行情啊，我们看到了有2个关键性因素影响了美股的反弹，分别是 CPI 指数的公布和美国非农一个数据的公布啊，分别对这个行情进行了一个反弹趋势当中一个打压。那在打压之后呢，行情又重新回到它的趋势上来。那么我们看到了2小时级别上，目前已经走出了2轮2小时级别的上涨西游，证明4小时级别的反弹已经结束，并且到达了我们的一个目标位31000点。到达之后呢，上方就存在重重压力，在这种重重压力的情况下呢，下周的反弹有可能会戛然而止我们看到周线级别上这里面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压力线就是这个169日均线169周均线的一个压制作用，所以呢下周行情并不看好对于美股来说并不看好。但呢这轮行情反弹到这个位置呢多多少少会有一定的震荡那在震荡过程当中比特币一定会受到一定的影响比特币的反弹趋势呢依旧存在。那为什么说比特币的反弹趋势依旧存在呢？原因就是在这里在这个大型的黄色三角形结构当中波峰连线是由5月份这个波峰连过来之后延长线的部分连到这里顶部的位置我们看到21500到22000美金附近。那么底部位置呢是由波谷连线，也就是从30000点到17605这个低点之后形成的第一次波谷。第一次波谷形成之后呢，我们看到了第2次波谷和第3次波谷分别是在反弹 43% 和反弹 23% 之后形成的。那么第3次波谷呢走得非常忐忑连续1个月的震荡呢，让它形成了一个收敛三角形，并且这个收敛三角形呢，我们看到无论是4小时级别还是日线级别都是一个非常窄幅的收敛三角形。那目前行情已经非常接近的这个焦点位置，焦点位置呢就是在10月30号左右到达这个焦点位。那么在行情的近焦点处近焦点处是一个容易发生变盘的一个位置。那么我们看到了行情走过了1轮反弹43%的百分比，那么2轮反弹23%的百分比，那么第3轮的反弹呢，我认为反弹的幅度仍然不足以到达我们的目标位。目前它的最大反弹呢是在13%左右。那么行情不断的触及底线，我们的底线是在哪儿呢？就是在18500美金附近。那么我们看到了它已经反复的打击这个底线目的是什么呢？目的就是为了让空单不断的在这个位置上进场，然后呢不断诱空之后然后一波反弹上去之后打爆所有的空头。当空头耗尽之后，行情才由多头或者是由反弹行情转到空头行情。那么这一轮行情我认为会有一个第4次波谷，这个第4次波谷呢位置也是在19000美金到18000美金附近。那么这第4次波谷形成之后，行情才会重新往下走大概时间是11月中旬到12月份这个时间点呢才是行情容易继续往下走的一个时间节点。那么在这轮行情当中，特别是日线级别上，我们看到了上方有这个红色的收敛三角形，这个红色收敛三角形呢运行时间非常长，从去年的4月份开始一直到今年的5月份长达1年的这个大型收敛三角形运行完毕之后，最终呢形成了1、2、3、4次波谷之后发生下跌。那么从4万点呢跌到1万
17605，到达这个位置呢之后呢，行情重新又开始了一个大开口收敛三角形的动作。那么这个三角形的底边线呢，就是在$19000到$18500附近。到达这里之后，反复对这个底部进行确认，确认之后呢，直到形成第4次波谷之后，我会认为行情会有一个下跌的一个趋势。那么走到这里呢，行情在4小时和日线级别上都有一个反弹的预期。这个反弹的预期呢，是根据这个窄收敛结构来判断的。窄收敛结构形成之后容易形成一个焦点，焦点位之前呢，是它反弹动能一个释放的一个机会，直到行情走到焦点位如果没有发生反弹，行情走到焦点位，也就是10月30号，那么这个位置焦点位的这个位置呢，是容易发生下跌的，近焦点的这个区域上是容易发生反弹的。所以呢，行情在美股发生反弹之后，美股现在目前已经走出了4小时级别的反弹在它的反弹之后呢，比特币还是有机会做一定的突破的直到到达我们的目标位21500到$22000附近才是我们重新布局空单的一个好的位置。当然了，在当前震荡过程当中，你可以有一个观察仓观察仓就是马前卒投入之后，你和行情建立了一个关系，建立了一个联系，在建立联系之后，你更容易在行情当中获得更大的利润你和行情要有一定的联系，这个联系呢就是你的观察仓。那么行情我们只要把握这几点，就是一个是趋势是下行趋势，目前是一个反弹目前判断是会有一个反弹，下行趋势的反弹，我们会找一个好的位置去进场进场这个空单因为我们目前在形势当中一直主张对主流币做空所以呢，比特币一旦反弹到$21500以上的时候，是一个好的布局空单的一个位置趋势把握住了位置抓住了，然后布局你的仓位。仓位怎么布局呢？每一个仓位进场的时候，你都要设置一个止损这个止损呢是根据你的能力来的。然后呢，每一个仓位尽量做到这个分仓，因为你要设计一个航空母舰，你是一个潜水艇，设计一个航空母舰是1发鱼雷能射得准呢，还是3发鱼雷同时射击能射得准呢？这就是一个分仓的一个概念在这里面尽量多一些的分仓，能让你在行情当中，能让你在趋势当中好的位置当中获利颇丰特别是这轮行情，我们判断比特币的最大跌幅会达到从高点$69000会达到85%，那85%的下跌幅度之后呢，比特币的价格呢就会来到$10500附近我们看我们测量一下$10500附近所以呢，$10500附近是我们最终的一个目标位耐心等待这个位置，并且是在有空单的情况下当然我们之前就布局空单，大概是在4万点附近就开始布局，然后这个空单呢一直在获利但是我们中途减了一些仓位减了仓位是为了控制我们更好的仓位，控制我们仓位之后能找到能把我们的空单的这个成本降下来因为在不断的反弹过程当中，我们都可以进行补仓这个玩法呢和现货是一样的，现货是你在低位去补仓，那么合约布局空单是你在高位不断的补充你的剩余仓位。好了，比特币就说这么多，然后我们看一下以太坊这2天的行情是有一些反弹，但仍然呢它处于一个弱势的行情当中。首先我们还是看以太坊对比特币的周线级别结构这是以太坊对比特币的周线结构。那么目前相对比特币来说，我们看到了一个周线级别的悟空阴线，那么下方就有8节阴线、沙僧阴线、唐僧阴线这样的一个预期。在这种预期的情况下呢，我们判断以太坊是比特币是弱势的，这是以太坊对比特币的一个分析。分析完它之后，我们看到以太坊本身呢，目前处在什么位置呢？在周线级别上它有悟空阴线、8节阴线组、沙僧阴线，目前走在这个沙僧阴线的势力范围。沙僧多震荡代表了我们的人生多震荡，所以呢，行情走到这里面，特别多的震荡在以太坊这里发生，并且呢，在日线级别上，它构成了一个这个方形的长方形的一个结构这个结构呢，我们看是长方形矩形的结构。在这个矩形结构的过程当中，我们看到通过这个矩形结构突破了以横带跌的
啊，它突破了一个周线级别的弧形的波峰连线啊，突破之后呢，行情它仍然处在一个弱势当中啊，仍然是一个周线级别杀生位的这个位置，所以呢，在行情当中我们要找到它可以做空单的一个好的点位。那如果伴随比特币出现反弹，我们看到上方第一重的压力位是在5月份波峰连线啊连过来之后，在1400附近。那第二重压力位分别是144日均线和169日均线啊，这也就是上方黄色均线和这个绿色均线。那么三重大山啊，三座大山的影响下，我们一定要在反弹过程当中啊，重新可以布局空单啊。震荡做不做呢？我认为震荡矩形这个结构呢，一定不要去做啊，因为这个震荡呢，往往是绞杀的一个过程啊。你看啊，中间很多过程当中它跌破了这个矩形，那最终呢，你在这个跌破过程当中很难去把握趋势。你比如说在这个1265附近你埋伏多单啊，一个插针可能把你仓位打爆了，但是你布局空单，你知道最后它的行情一定会下跌的，因为我们有 K 线西游战法理论在这里面作为支撑啊。走出沙僧周线级别阴线之后，一定会走唐僧阴线。唐僧阴线我们给出的目标位是1100美金，到达1100美金之后啊，继续下行的话，我们最终的目标位是260美金，也就是以太坊的跌幅是要达到95%。所以呢，在这种趋势下啊，一定要抓紧一个方向啊，就是我认为是空头方向啊，一定要好好的布局空单啊，特别是在这轮行情如果突破当前箱体反弹的过程当中，在这个区间我画出来了，这是三座大山这个区间啊，埋伏自己的空单，最终呢，你可以获得什么样的位置的利润呢？唐僧位的一个利润啊，并且在跌破这个最重要的这个支撑1100美金之后啊，会有一些额外的收益啊，趋势上的收益。那么 APT 啊，作为公链新兴啊，目前涨势还可以啊，非常好，可以说是啊。它是什么样的结构呢？我们看 APT 的这个永续吧，因为 APT 它本身呢，开盘的时候直接拉到100美金，让它的这个 K 线惨不忍睹，无法进行分析，无法进行观察。那么 APT 啊，它在这个永续上啊，我们看到了，首先是一个横盘的收敛三角形，这个收敛三角形呢，我们可以画出波峰连线和波谷连线，构成这个收敛三角形，在接近的这个焦点的这个位置上，看到了吧？近焦点它是一个突破的位置啊，有的时候下杀回打下来之后，在底部发生突破，绕一圈过去，这种走法是相对来说弱势的。但 APT 啊，这轮行情我们看到了，在近焦点的这个位置上啊，我们看的是15分钟线啊，以15分钟均线作为依托啊，直接突破了三角形结构。当然了，我们在这个三角形结构当中看到了4次等位置波峰啊，分别是第一次、第二次、第三次、第四次。第四次波峰之后发生突破啊，这也是很有规律的一个现象。然后我们看目前的它的一个涨势啊，它依然处在什么趋势当中呢？上涨趋势当中。为什么这么说呢？我们看到了底边线啊，这个白色线，上边线也是白色线啊，这两条线呢，我们无法画出它的一个焦点，在无法画出焦点的过程当中啊，这是15分钟级别的，我们就认为行情有可能继续发展啊，有可能继续发展。但是这个位置啊，10美金附近整数关口这里有没有可能发生回调呢？我认为同样是有可能发生回调的。为什么说这样的上涨还可能出现回调呢？啊，因为它在4小时级别这里啊，走出了一个4小时级别的什么呢？上涨细游，分别是悟空阳线。悟空阳线是标志性的阳线，是突破了一根阳线。所以呢，我们把这个10月22日16点的这根4小时级别阳线叫悟空阳线。悟空阳线走来之后走8节阳线啊，两条会互相干扰的两根 K 线。叫8节阳线，然后走沙僧阳线和唐僧阳线。4小时级别上涨细游完成之后，有15分钟级别到小时线级别的回调的一个需求啊，因为我们 K 线西游战法中讲的是啊，时间级别切换、方向切换这个道理啊，可以套在里面。那么行情走到这里面呢，很快会迎来什么呢？15分钟级别回调。那么目前有没有标志性阴线呢？目前我们看啊，我们认为是有的。就是今天14点的这根15分钟级别阴线作为标志性的悟空阴线，下方可能会有8节阴线、唐僧阴线啊、沙僧阴线、唐僧阴线啊，最终呢可能会调整到9美金附近啊。到达这里之后，行情可能会形成一个新的
一个收敛动作啊，让方向有所改变之后啊，然后在近焦点这个位置上啊再发生突破。所以呢，把握这种现货行情，一定要耐心等待它出现一个稍微大时间级别的。我们刚才说了一个是15分钟级别的，有可能是15分钟级别的回调，也有可能是小时线级别的回调。所以呢，等待小时线级别到15分钟级别回调之后啊，才是分仓进场建立它的多头的一个时间点啊。目前 APT 依然是市场上最热门的币种之一啊，还包括这个火币的 DC 啊，最近2天涨幅非常巨大啊，2根阳线直接拉上去了，直接让很多筹码解套了。这种币种呢，大波动的币种呢，才是我们应该去研究、去追踪、去分析的、去介入的啊。行情它的这个趋势已经由横盘震荡转入到快速拉升过程当中，所以呢，在快速拉升过程当中啊，你找到好的位置，在趋势上行的过程当中啊，找到合理的位置，找到一个好的位置，分仓进场，市值止损，最终呢，很容易在它下一轮的上涨当中获利啊。我们看到了它的这个日线上涨是非常强势的，很容易涨出一个悟空、八戒、沙僧、唐僧啊，甚至是到$15以上啊。那在这种情况下呢，你进场啊，有风险的同时，也有很多的利润、很多的回报在等待着我们啊。我们需要有更多的耐心，在这个市场当中，最终呢，获得无论你是现货多头还是合约空头的利润啊，都会因为你位置把握的正确，趋势把握的正确啊，最终让你获利颇丰啊。我们来到这个市场当中是来赚钱的，不是来亏钱的啊。那首先做的最重要的一点，就是在行情当中，无论你什么位置进场，都要设置一个好的止损。那么好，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非常感谢大家一直以来的支持和关注。那么对我 K 线西游战法感兴趣的朋友们，可以在淘宝网、当当网上购买我的这本同名书籍，同时希望大家能够加入我的 Telegram 群或者 VIP 群，感谢大家，再见。